好，再来啊，溜过去一点，转过来。哼哼哼。现在不能太快。可以啊，为什么不能太快？可以啊，去吧。我可以去溜滑梯了吗？溜过来，快点！你先多溜几次，熟一点，你再自己过去。我已经熟很多了。好，再去一次，绕一圈，绕圈圈，这边绕一圈，原地绕一圈。哎，再绕过去一点，再绕过去一点，再绕过去一点。大一点，动作大一点。好的。